我重新让眼睛聚焦了一下，看到上面写着，在我的签名旁大字字的写了一个滚。文盲了。我们灯是已经提前打开了哈，又是2组甜蜜双排。好。Hello， 大家好，欢迎观看一名 reaction 区博主不务正业的旅行 vlog。因为不务正业，所以神展开不断。最近 reaction 是真做烦了，就决定出去散散心。正好啊 ，XG 在大阪开安可场的演唱会。我作为一个经常做他们视频的路人，顺便去看看也很合理吧。所以在去年看完他们的国内巡演后，我就提前半年订好了大阪3月15、16号的演唱会门票。都说 XG 在日本的本土演唱会更顶，我倒要看看到底有啥区别。所以本期内容除了对旅程的记录，还有一些个人上的评测。回过头来看呢，开心多过不开心。本以为到了我这个年纪，命运的齿轮都已经开始锈迹斑斑了，但没想到本次旅程的意义甚至超过了演唱会本身。那咱们就不废话了，直接开始。话说从头啊，在13号做完了 Is This Love 的视频后，我是终于可以放心踏上这次旅程了。出发前还在考虑染什么发色之类的啰嗦事，不过还好染完就不纠结了。第二天到日本再次看到镜子时，头发就脱色到我忘了之前到底染的是什么颜色。从内地飞日本的最大痛苦就是直航太少，选择性不丰富。从早上7点起飞，经历了漫长的转机候机，我差不多耗时8个小时才到关西机场。等到出关，坐上前往天王寺的 JR 线特急列车，周身疲惫已近夕阳。踏上一段旅程，你永远无法知道下一秒是得到还是失去。这段话如同预言。当我从地铁口走出来时的第一感觉就是，大阪的风有点喧嚣。关于当晚大阪演唱会粉丝首次聚会的印象，脑海中出现的画面就是在寒风中冻成狗的一群阿尔法子，只能用手中的应援棒在深夜强行制造一些仪式感。但无碍，谁心里想的不是明天就能再次见到小狼了呢？大阪场的首日也并不是什么理想天气，但阴冷天气也好，蒙蒙细雨也罢，倒也不至于影响心中的热情。刚到大阪号就遇到了日本法子邀请我们参加应援旗签名活动。初来乍到，很低调的把名字签到了旗子的最左方。虽然大家语言并不相通，沟通起来也磕磕绊绊，但是那份支持 XG 的默契已经无需多言。在场馆周边也终于有幸见到了国内 XG 区最元老最活跃的几位 UP， 以及之前只闻其名未见其人的法子。至于他们是谁，大家可以猜一猜。在 VVIP 座位的现场抽选中，我挑中的位置是第5排，延伸台左侧的位置。老实讲，不是什么理想中的神席，但也够近了。大阪号的场馆大小目测同样也是万人级别的，跟国内最大的不同应该就是大小舞台延伸台的配置吧。好在试音会我的位置基本比较靠中间，现场的国人应该不少啊，时不时听到中文的交谈。时隔近7个月的试音会，让我终于再一次近距离见到了他们。稳如老狗的淡定感，在他们从舞台上出现的那一刻也被击碎了。全员的状态超好，好的让我已经忘了当时唱的是啥。由于同样是不能拍照摄影，放一张官方 FC 放出的试音会照片，大家自行品鉴。试音结束后，在 send off 长长的粉丝队列中，我已经想好了要跟七小狼说什么。稍纵即逝的时间当然是夸夸团上线。我还舔着脸问玛雅我的发色如何，在我的设想中，他能说 like it 我就很满足了。没想到他一副认真的表情说 I love it， 再改一改直接可以当麦当劳的广告语了，情绪价值完全给满，一句话送我欢天喜地的离场。让我特别遗憾的是，对着黑娜塔，我展示了手中的小物料，逗得他笑着说卡哇伊后，有一刻2个人都定住了，他就呆呆地看着我手中的冰箱贴。后来想想，当时他是不是以为我要送给他？虽然我以为他以为的非常有道理，但当时真的是脑抽了，没有趁势递给他。时间真的是只在刹那间，趁还没完全走过他，我就只来得及说了句还会去成都和东蛋场继续支持，却忘了说后天就是我的生日。虽然再次看到了他乐呵呵的样子，但是出门后我仍是无限懊悔。当时觉得这可能就是此行最大的遗憾了，但没想到啊，等待的整个下午就进入了买环节。基本上大阪场分为2个大的购物区域，一个是在场馆外2层普票入口前广场的专辑售卖和幸运抽活动区域。这个区域呢，主要负责人品测试和人性考验。
氪星战士基本上都聚集于此，无惧邪风细雨，循环排队。第一天通行的小伙伴基本上没有什么大的斩获，就当是为爱发电了。另一个呢是在场馆1层 VIP 入口旁的周边销售区域，买个周边也是排长队，但因为销售窗口多，所以不用等多久。等待时排在前面的日本法子转身递给我一份糖果，一些不经意间的小善意让我印象深刻，在现场也算是领教了日本法子的购买力，卖气是肯定没得说。幸运的是在现场还看到了新联名产品的首展，实物还蛮像模像样的，当然价格也很美丽。如此折腾几轮，一下午的时间倒也很快就过去了，终于到了最期待的演出环节。其实今年他们的日本现场早在网上到处都是了，所以我挑一些重点的来说。演出实力方面，我觉得就没啥好说的了，毫不打折的输出在今年更加游刃有余，无论是团队歌曲还是个人 solo 的 cover 曲，都没啥可以挑刺的。这才1巡就磨砺成这样了，以后能怎样，我简直不敢想。现场互动氛围上，在日本本土的天然优势也没啥好说的，肯定是沟通顺畅且台上台下双向即时响应。我们这一小撮国际友人也是跟着其他日法一起反应，他们叫我们就叫，他们笑我们也跟着笑，主打一个演技的养成。看到有人说在国内演出互动的问题，我觉得这个目前没有更好的解决办法。他们在非日本国家的 talk 环节还是以英文为主，但是他们的英文表述也不复杂，反正以我这种文盲百科的英语水平也觉得并不难理解。相信能人辈出的阿尔法子更是沟通无障碍。成员在国内的中文沟通目前只限于打招呼或者简单表述，我觉得 OK。就算想让他们会更多的中文，也得给点时间吧。如果请个翻译上台，只会更尴尬。等翻译说完，话都凉了，再给反应，大概会产生一种反射弧太长的美。在演出曲目上，之前最期待的是 In the Rain、Is This Love 以及改编版的 Puppy Show。但最让我惊喜的还是首次在他们演唱会上演出的 Show You Can。前奏刚刚响起，身边不少人还头冒问号时，我就已经知道今晚赚到了。当玛雅和科库娜从我身边的延伸台走过时，再次被他们的台风给震慑住了。气场1.8米，跟 Send Off 是软萌比心的样子反差感拉满，这种拳拳到肉但又无比自然的 swag 让所有粉丝一本满足。我再重复一遍废话，论 rap， 东亚女团无出其右。当然，每个人的 solo 环节对于第一次看日本场的我来说都是全新的体验，光看 solo 都已经值回票价了。
今年安可场把 Puppy Show 的抒情改编版放到最后，也是无比正确的决定。看着他们静静地坐在台边唱歌时，你会觉得世间的美好不过如此。更别说还有他们的下场互动环节。由于毫无经验，我甚至都没拍到个啥，但是那种近距离从你身边走过的实感，让你觉得还真是得买 VVIP 啊。整个舞美方面并没有增加太多内容，但由于加入了延伸台，会给表演互动增加更多的变化。另外，开场 Dance Break 的烟火和 Woke Up 的踩点火焰都还蛮带气氛的。由于很近，所以实实在在的体验到了热浪来袭的感觉。当然，国内严格的舞美鉴真大师可能觉得这些也不过是氛围小儿科而已。OK， 我只能说，如果只冲着舞美去的话 ，XG 的衣裙不是你的理想选择，没必要去送去给自己添堵。这边建议是互相放过。最后说说现场氛围，你知道的，日本人的演唱会管理习惯是表演环节就全程站桩，而且一大特点是应援部分完全按照官方应援词的模板来，完全符合我对日本人守规矩的刻板印象。基本就是每段歌词的最后2个词大声应援，不像国内经常都是首首歌全程跟唱。至于更倾向于哪种方式，看个人喜好吧，倒也无关痛痒。非要对比的话，我只能说从热烈程度上来说，去年成都场可以跟日本场一战。其他城市就还有一个很方便的地方，就是应援棒都可以用蓝牙连接手机 App， 由场控统一控制，省了分神切换灯光的麻烦。第一天中场时没有太多不舍的情绪，不是我太冷静，是因为第2天还有一场。晚餐时自然少不了阿尔法斯的各种沙场点兵，看毕演出后 staff 的工作复盘会。由于第2天我只是 VIP 席位，且位置并没有那么理想，所以心态放得蛮平的，并没有像第1天那么兴奋。雨虽然更大更密了，但排队的人也更多了，人流基本都集中在氪金区，大概都是不想放过能与小狼再次交谈的机会。我这个人呢，对赌运气这种事从来都不是很热衷，所以本不想加入氪金大军。但古话说得好啊，来都来了，怎么样也得象征性支持一下吧。所以在抽了一堆4、5、6等奖品后，毅然决然地奔向专辑贩卖区。专辑销售区基本上也是最难排队的区域，先得排队买专辑，买完以后兑换奖品卡时又要排队。至于当我排到时，到底会选哪个成员的抽奖箱，这一定很难猜吧。当我心情忐忑的拆卡时，身边的卧龙凤雏告诉我，包装撕一角，只要看到卡面是白色不是黑色就没戏了，只是小卡。如此睿智的我当然是选择相信喽。不出所料，拆完所有卡后只能遗憾离场，说不失落那是假的，只能自我催眠似的告诉自己，难道不是本该如此吗？等我在附近的拉面店坐下来准备吃点东西时，心情已经平复了，心想着把今天买的东西都拿出来整理一下吧。直到这时才把卡一张张抽出来检查，确实都是很好看的 CP 卡。当我拆到第8张翻了个面时，赫然发现怎么是一张黑卡。我重新让眼睛聚焦了一下，看到上面写着，直到此时我仍不太相信，让身边的法子帮我看看到底是怎么个事儿。怎么形容呢？当时心中就响起了咔嗒一声，说夸张一点，就好像是命运的锁链在一闪念间突然连接上了。当然是再也顾不上吃面什么的，一路狂奔去兑奖。蓝色腕带上手时，有一种把所有的不确定变成确定的踏实感。对我来说，这绝对是一种久违的感受，特别是在当下这个环境里。
此时已是下午2点29分，距离我1v1见到黑将只有不到5个小时。从此刻起，我已失去了对时间的实感。等排队买完签名用的黑胶，已经开始入场了。大阪的第2场在 solo 曲目上有了调整，但由于位置不佳，眼前都是人头攒动，我索性就没有多拍视频，更放松地去感受他们演出本身的魅力。如我所料，大阪场的最后一天真有重磅消息发表，新单曲就这么华丽的公布了。不过此时我的心情你应该能懂。散场后第一时间去找签名 event 集合点。中控台看到 Chancellor 本想上去淡憋2句，结果被 Staff 拦了一下以后，我就头也不回的放弃了，主要怕节外生枝。排在5号的我是最后一轮进去签名的一组，看到前面签完出来的阿尔法子不少都是泪奔状态，就挺感慨的。有了中灯 buff 的我已经没有这样的资格了。所以当我终于坐到黑将面前时，不至于大脑放空到说不出话。先来说说我的第一感受吧。这么近距离看到还带着舞台装的黑将，切实感受到了演唱会才刚刚结束的余韵。看着这熟悉的笑容就在眼前，听着这熟悉的笑声就在耳边，我在想，这就是在视频里和舞台上散发着耀眼光芒的他吗？为何毫无身份的距离感？我送上的第一句问候就是字正腔圆的中文经典3字经，算是表明一下国籍吧。很开心，黑将也用了同样的中文回应了我。一句很开心能见到你后，我告诉黑将明天就是我的生日。再次看到了他标志性的大眼珠反应。真的吗 ？Happy birthday！ 是的，这大概是我这些年里听到最提神的一句生日祝贺。他在黑胶上写下生日祝贺前，还特别征求了我的意见，这也太有礼貌了。其实我又怎么会说 no 呢？在他写画画期间，我说我在中文视频平台上做了很多 XG 的 reaction 视频。说到此时还闹了一个很大的乌龙，由于一时脑抽把播放数字的量级说错了，他再次被惊讶到，然后赶紧向我表示感谢。等我回过味儿来，内心100亿个尴尬，并祈求他没有听清那个数字。这老王卖瓜怎么变成吹逼了？赶紧换话题，说自己的头发本来想染 AZ Slow 里他的发色，但是失败了。话还没说到一半时就被 Staff 打断，催促离开了，只能下意识的比心，然后说拜拜了。什么叫做相对论？我大概是切身感受到了。以上的所有一切，我体感只有几十秒的时间。看着黑将的比心挥手和遗憾的小表情，也能体会到他们对待粉丝们的真诚。在向黑将左侧的 Harry 挥手告别后，我依次走过了 Julia、Julin、Chisa、Kokona 和 Maya， 并如同 Send Off 时一样跟他们每个人打招呼。他们每个人身上的美都自带一种亲切感。最后在 Maya 面前，我说了成都和东旦再见。Maya 一脸确信的表情说：“必须的，到时候见。”认真的样子让人又感动又好笑。结果后来我在成都 Send Off 再见玛雅时，第一句话就是我遵守承诺喽，也算是说到做到了。出门之后的寒风吹醒了如同置身于一场巨大幻境中的我，用尽全力回想一切细节，把所有的发生都写入记忆。这2天演唱会的信息量对于中灯的大脑来说完全是饱和攻击。
还好，手中黑胶唱片的密文中已经时刻了关于此次行程最珍贵的回忆。很难讲这到底是我送给自己，还是黑酱送给我，亦或是因缘际会中最美好的生日礼物。回想起7年前的生日当天，我送给自己一场安室奈美惠告别演唱会的独自旅行，同样是值得珍藏一生的回忆，但充满了泪水和遗憾。她的身影在舞台上渐渐隐去前送上的那句祝福弦犹在耳。感谢25年的陪伴，希望大家还能遇到更多美好的音乐。祝福成真之日，也是我放下所有包袱之时，感慨良多的在朋友圈写下：没有彼时彼刻，只有此时此刻。意义当然不止于惊喜，因为相信终有归处。一众阿尔法斯的晚餐聚会中，大家都在释放2天来积攒的情绪，开心遇见小狼，开心因为小狼而相聚，多多少少有点微醺的意思。这就对了，难道发生的一切还不够让人沉醉吗？本以为大阪演唱会的行程就这样画上了一个完满的句号，没想到神展开还在继续。3月18号是 XG 的出道纪念日，我们中午在大阪塔店闲逛时发现，门店为 XG 出道3周年应援的签名墙上居然还空无一物。好机会，团员奋笔疾书，我就来了句很简单的 XG 加油，遨游宇宙。署名是永远支持你们的安室百科。能再次很巧合的为他们应援，本来是一件多开心的事，殊不知一句简简单单的祝福也会招惹来意想不到的攻击。当我回国途经青岛转机打开手机时，看到了朋友发来的图片信息，在我的签名旁大字字的写了一个滚。我不知道是什么样的仇恨能让人在一面充满爱的能量的签名墙上写下这样的侮辱性的词汇，这种口嗨行径也伤害不了我半点。你丢不丢自己的人我并不在意，但你能在公开场合毫无素质的展示下限，丢的是中国阿尔法子的脸。当然称你为阿尔法子也不准确，你并不是。在有他们形象出现并有纪念性意义的地方，你写下了侮辱性的词汇本身就是最大的不敬。你当然可以辩称这个滚字仅针对我，我的应援我署名，因为我问心无愧。你的辱骂如果理直气壮且自觉正确，为什么不大大方方的署名呢？是不想，是不敢，还是自己也觉得丢人呢？下次还有应援我会继续署名，你也可以继续阴暗，我根本无意探究你到底是谁，因为这毫不重要。如同在大阪的雨天漫步中，当你心中已有彩虹时，一滴溅在裤脚的泥点又何足挂齿。3月28日下午15点20，成都场演唱会 send off， 距离大阪场中签12天后再见黑酱时，他指着我呵呵地笑了出来。是的，我知道他还记得我，这就够了。路还长，我们下次再见。感谢大家的观看，一键3连，不要错过更多精彩内容。